外场的演出分为光艺展示、剧情的视频网幕和焰火三个部分，而负责这一场表演的团队呢，完全是2008年北京奥运会开幕式的导演的团队。而在等待的过程当中，各个经济体的领导人在饶有兴致的交谈。刚才我们看到普京总统特地的把一件外套披在了彭丽媛的身上。